大寿，南本身大天路大五哥和福庆城吉安乐天大寿，啊！日日不管大场祝贺，就咱协会手叶廷辉、郑淑燕、田书秀、林武、梁潭市、支理手通知蔡国王傅英顺。田同秀、福盛祝福场、陈仲平、赵在手、和田企业股份有限公司单条，这种先先第二扣下责任，以求咱南本市大天路大五哥和福庆城吉安乐天大寿圆满成功，保护国家国泰民安，风调雨顺。咱的办天到这圆满，咱准备进行传统祭天演唱，多谢多谢。咱顺便一下，把咱对先前大天来做报告吼。方才咱是来办了大事发生，咱这么等一个放场吼，咱随要来演唱一段咱北管传统复古以前。这个庆名叫雷神动，雷神动这个名是双开做地方音，就电视做地理文江湖，来有一日来到雷神动，发现对着行场，这段故事真好听，这段客栈也真好听，我来翻唱一下吼，马上随来演唱着咱这个传统好老一节雷神动。咱大前要节目表大前节目表欢迎咱各位先生大家欢迎所持阮是你所带领的节目拢无同款拢无同款咱头前面要节目表节目时间表，固定是咱时间来接定用感谢大家是来参加咱这个这次的热天大寿其实这是一个真大的盛会嘛是可能咱这队人才看会到尔咱这队人才看会到，就是热天大寿祝大家心情愉快来欢喜来参加咱这个热天大寿，祝你咱合家满门平安顺遂，谢谢。